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缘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未来10年鸿运当头，富贵在首孝开言的生肖生肖龙。生肖龙的人创新能力是很强的，他们头脑灵光，而且敢于尝试，所以不会放过致富的机会。这样的人在才华方面是毋庸置疑的，只要愿意付出努力，就能够赚得盆满钵满，拥有大富大贵的生活。而这样的愿望在未来的10年里有机会变为现实，无论官场还是职场都有不小的收获。生肖兔，生肖兔的人足智多谋，才华横溢，他们性格随和，和身边的朋友同事相处得非常融洽，所以能够结识贵人，大吉大利。在未来的10年里，属兔人在职业上会有进一步的提升，除了贵人相助，还有六亲扶持，吉祥如意，注定钱财滚滚进家门，结束贫穷的生活，尽享荣华富贵，吉祥如意。生肖蛇，生肖蛇们一生一帆风顺，在自己的日子中越来越舒服，在自己的财运方面横财滚滚来，而且他们善于跟别人打交道，财运会跟住一涨再涨。加上他们勤奋好学，为人正直，只要肯安下心下心来努力，会鸿运当头，在未来10年富贵有，马上迎来富豪的生活。生肖虎，生肖虎们不会弄虚作假，虽然生活压力一直很大，不过在11月后好运突出，就能迎来运势回升。加上属虎人本身很有实力，会有鸿运当头降临，人生能迎来新的幸福，在未来越活越滋润，越过越自在。未来10年富贵有，不缺钱花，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。从2021/22开始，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的生效，我要站在有光的地方，有蓝天白云，有微风吹过，雨水洗过树叶，透注饱满的光泽，长夜的街灯亮住，挨家挨户的人渐渐进入梦乡。等到晨曦微露的时候，这个城市再次在光中清晰起来，我心中爱的能力奔腾不息地流淌住，像柱光闪耀。生肖兔的人待人比较真诚，热情乐观，所以身边有很多人愿意和他们交朋友，在未来的生活中能够积累广泛的人脉资源。在2021/22开始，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财神撑腰，聚财聚福，鸿运当头，又发财又当官。生肖兔的人能够获得贵人朋友的关照，不仅工作方面能够如鱼得水，而且在生意上也能进财连连，日子能够由穷转富，贵气不离身，登上富贵榜。生肖猴的人天生自带福薄，受到财神的庇佑，一生财运亨通，大吉大利，此生注定不会沦为平庸之辈。他们对很多事情都有自己独特的想法，与众不同，做什么都是有条不紊，有自己的原则。在2021/22开始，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招财进宝，聚财聚福，财运旺上天，事业熠熠生辉，能够得到领导的认可，晋升加薪，身居要职。生肖牛的人享受金钱带来的安全感，所以较为现实，赚钱能力很强。在2021/22开始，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财神也找上门，发横财中大奖，一夜暴富不是梦，吉星庇佑，富贵多金，富得流油。他们命功德天系吉星照耀，天赐大吉兆，喜结连理，生活将会迎来更灿烂的明天。另一方面，生肖牛之人凭借好运
事业上随着好运加持和能力提升，不久的将来升职加薪亦受赏识，定能马到功成。生肖狗的人忠诚专一，为人可靠，他们心地善良，是一个不甘妥协的生肖。他们正直诚恳，有助不错的人缘和运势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招财进宝，聚财聚福，财运旺上天，事业财运一帆风顺，得贵人相助，凡事顺顺利利，财神不请自来，身边机遇不断。只要他们能够抓住机会，相信必定会有一个好结果。全年喜气洋洋，生肖羊的人终于迎来了自己的好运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招财进宝，聚财聚福，财运旺上天。之前因为缺钱而遭受的苦难全部都能结束，家中如果有这个生肖之人，更能把数不清的好运和贵气带入家门，使得一家人和和美美，发大财，好运从天而降，贵人不请自来，将来的生活迈入崭新的天地，日子大吉大利，一帆风顺。生肖猪的人诚实真挚，有同情心，能信任他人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财神也找上门，发横财中大奖，一夜暴富不是梦。尽管这几年中也有不少波折，但是钱财照样会进来，精神气十足。生肖猪的人在前行的路上能够一路驰骋，披荆斩棘，接受的项目都有赚钱，投资理财的收益会特别好。同时这几年还会有一些偏财进来，就算联合亲友打个牌都会赢钱的那种哦。生肖鼠的人性情温和，做事循序渐进，不急躁不激进，所以无论做什么事情都能够打下非常好的基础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飞来一笔横财，天丁又天福，事业顺风顺水，吉星庇佑，横财大奖天降，富贵多金，富得流油。生肖鼠的人因其财帛宫有天喜和天德吉星照耀，财星关照，横财砸身，中奖中头奖，福泽三代，富贵上门来，成为人中龙凤。生肖马的人在前段时期工作上烦心事情挺多，主要是来自于上级的压力和自身能力的不足，导致各方面问题百出。好在他们智慧过人，总是能够急中生智，在关键时刻总是能够让自己摆脱困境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运势大爆发，横财惹不起，招财进宝，日进斗金。生肖马的人定能够乘风破浪，找到属于自己的生财之道，人生也能够站上新的台阶。生肖鸡的人性格和善，有好的人缘，是非常积极开拓进去的人，只是去运势受阻，付出的努力也没有回报，没有赚到什么钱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霉运一扫光，运势逆袭，发财发福又发家。他们财运方面特别旺盛，贵人多多，事业发展越来越好，注定发大财赚大钱，收入越来越高，日子越来越好。生肖龙的人性格圆滑，有勇有谋，才华横溢，能力非凡。他们喜欢和别人相处，同时注重感情，特别是对家人很关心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奖中不停，财神爷登门，聚财聚福，家中横财堆成山。生肖龙的人将会有机会得到贵人的引荐，不仅升官有后门，事业遇贵人，而且还能轻轻松松获取一大笔财富，未来有望成为显贵之人。生肖虎的人有勇有谋，见识广博，他们能够坚定自己的目标，克服困难，努力不断前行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
三番五次大讲中不停，财神爷点你名，由苦转甜，横财砸身，财富千万，生肖虎的人能获得贵人欣赏和伯乐的提携，在职场上蒸蒸日上，虎虎生威，加上一路有吉星庇护，发财赚钱将会水到渠成的事情，把握横财也将轻而易举赢得最终的名利双收。生肖蛇的人为人温和，他们善解人意，而且幽默风趣，有助很好的口才和交际能力，不管到哪里都能轻松和他人打成一片。在2021/22号开始财神关照，三番五次大讲中不停，财神撑腰，聚财聚福，鸿运当头，又发财又当官，事业上有贵人指点帮忙，财务收入水涨船高。只要能够把握机会，全力以赴地表现自己，必将得财得利，心想事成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大愿就可以实现。